今天接着给大家介绍五种北方嫩阴的植物，金边麦冬，叶缘金黄色，比一般麦冬更令大家喜欢，花通常为紫红色，花期半年，在北京过冬没什么问题，如果是严寒的话，需要一定的保护措施。盐白菜，全阳和全阴的环境都可以生长，北方地区可以常绿过冬，花果期5到10月，花朵紫红色，是常见的观叶又观花的宿根花卉。荷包牡丹又叫灵儿草，喜散射光充足的半阴环境，花形独特，每逢初春，一串串粉红色的心形花朵挂在枝头，东北地区过冬都没问题。富贵草也叫常青草，顶花板凳果，这个我们之前也讲过，它的耐寒性和耐阴性都很强，而且在东北可以常绿过冬哦。花叶羊角芹，花期6到8月，白色的花朵，开花之后就从野草变成非常有气质的植物，适合做花茎的前景植物，在阴生区域具有很好的提亮效果，而且还可以用来炒菜哦。我们的嫩阴植物篇章就完结了，还有什么想了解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哦。Garden Go, your landscape consultant.